有关潘姓女警涉足不得安场所等违纪情事，本分局将予以记一大过处分，并以调地及列为教育辅导对象，加量管考。监察一事若有查实实据，将断然淘汰。据查访现场负责人表示，认识潘女。另中信柜台小姐表示，潘女前往拜访现姓负责人，上述说法与报载鲜有出入，本局将进一步的调查厘清。据报载，潘姓女警已有涉毒情事，那本分局针对潘员连夜请她回来自清，初步采验各级毒品初筛结果皆呈阴性反应。潘姓女警平时工作表现平平，偶有参与反诈宣导活动。本分局对于心存侥幸及未经手分际的同仁，一向秉持不掩饰、不避重、不护短之态度，主动查处，严惩不贷，以积极维护良好警察风气。请说。另外啊，网络流传有关于一名叫芊芊的女子服侍人员啊，是否为本分局同一个员警啊？那我们还会持续在追查之中，若有监差属实，本分局将断然淘汰。啊，据悉啊，本分局潘姓员警啊，他是特考班107年班的，那他从警服务大概5年，那家境小康，也未曾听有经济上或者是特殊的癖好，相关的情搜我们还在接续的调查之中。分局，就有关我们同事这个代签的部分，可不可以我们说明一下？是的，潘姓女警在当日啊执行17点的勤务啊，迁出之后，因为接获邀约前往新竹市访友以及聚餐，期间不克返回勤务驻地，因此请同仁代为迁入，这部分违反勤务纪律，本分局已予惩处，并拔掉刑事的执照，改掉制服警员。